警消赶到，厂房已经陷入火海，消防队员赶紧部署泡沫水线。这时，浓烟夹带烈焰，在强风吹袭下，猛烈火势往大门前窜烧，吹向正低头拉线的救灾人员。情况危急，警消拉出安全距离后，还是赶紧转身再投入救灾。28号接近中午，彰化县消防局接获通报，彰滨工业区一间金属加工厂发生火灾，火势相当猛烈。消防局派出鹿港、福兴、鹿鸣等分队37名消防员，17辆消防车赶到现场。虽然消防员抵达后，火势看来猛烈，但场内除了部分木材，大多是金属加工物，再加上泡沫水线建工，大约半个多小时后，消防队就控制火势。到达现场发现是独栋1楼挑高的铁皮发生火警，然后我们布泡沫水线给攻击灭火，然后实施周间防护。不过周日上午工厂没有员工上班，31岁李姓负责人到场巡视，疑似发现仓库起火，想赶快灭火，但遭热气灼伤，浓烟呛伤，赶紧打电话报案，事后也被救护车送医治疗。至于工厂起火原因，要等后续火调鉴定理清。TVBS 新闻陈志忠、许丽凡、洪彩伦彰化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